陈景和领导的紫金矿业已经成为中国最大的黄金生产商，第三大铜金矿生产商。2009年，紫金矿业在英国金融时报最新公布的全球500强中排名243位，是中国唯一一家上榜的矿业公司。据考证，早在800多年前的宋代，人们就开始在紫金山里挖掘黄金，采金进贡给朝廷。但是随着淘金活动的结束，上杭县又归于了平静。由于隶属边远山区，发展缓慢，直到20年前，上杭还是国家级的贫困县。数百年来，贫苦的上杭人心中一直有个疑问，这紫金山里到底还有没有金子呢？我觉得我是怀疑的，包括紫金山都是之前被权威机构认为品位低，没有开采价值的这样一些难以开采的这种矿产资源，那么这个压力很大，而且方面投资很大，风险也很大。那么在这个情况下，陈景和的信心从何而来？原来从上个世纪60年代到80年代，新中国对紫金山进行了3次大规模的地质勘探，最终得出的结论是紫金山金矿品位比较低，每吨矿石的含金量不到0.6克，而在当时只有每吨含金量达到3克的矿石才具有开采价值。国家最后把紫金山转给了上杭县。此时的陈景和正在福建地质八队当队长，他也亲自参加了对紫金山的勘探。我们当时在紫金山勘探阶段的话，过去是每个周要跑5天的路，从200米海拔跑到了1000米左右。当时我带了一个组上去的话，做了2个月。最艰苦的时候的话，一天只有1桶水，那这桶水只能保吃饭了，就是洗澡这肯定是不行。地质勘探证实，紫金山的金矿品位不高，在相当长的时间里，没有人愿意投资开采。但是从福建永定土楼走出来的客家人陈景和却认为，这紫金山里的金子并不少，只要找到低成本的开采方法，这座贫矿就能变成富矿。1992年，35岁的陈景和辞掉公职，从省城来到了山区，和上杭县政府一起开发紫金山。在紫金山上，我们常常可以看到，在一片片的开阔地里堆满了石头，一个个花洒正在喷水，这种场景很容易让人联想到种庄稼。当然，从这种花洒里喷出来的不是自来水，而是一种氢化钠溶液。在多年的摸索之后，陈景和终于找到了这种大规模露天淘金的办法。通过这种药水的喷淋，就能够把矿石中微量的金子分离出来。由于金子自身比重比较大，最后沉积到矿石堆的底部。0.6，平均目前比重。这个氢化钠是不是一个剧毒的？剧毒。那它这个进了黄金以后，这个水要打什么？会全部是循环。循环。全部是封闭循环。哦，那需要相当于你上来。你看吧，我这里有工业，你看，我这里工业废水啊，工业循环废水，我这个水呢？就是全部处理完以后回收来了，嗯，这个是剧毒的，这个水是剧毒的，对，含氢的，哦，含氢化钠，我们底下的通通都有这个，甚至土地通通都不进去了，我们底下有提炼，因为过去中国的矿山环境规模是很，环境矿脉规模。